新疆魔都六合魂。呀哈！红丸乌仙甲变仙甲，拼伫飞沙走石一个武功，震动山岳，天秋地惨。是马海三大名师，红队昆仑元人，用着昆仑四座之计了。哈哈哈哈哈！实在有厉害。 若是我这昆仑半仙五山境所伫咧想的代志，拢总是不妙了。三大仙阁也甲你昆仑元人，我看要活命比顶天较困难哦。哎，迄平面也搁伫咧相杀，嘿嘿，来看这个金王子和壁中被砍条啊！ 金王子虽举着这龙泉剑，龙泉剑的威力不及叫伊惊天魔都的厉害。到哪里去？小等咧，且慢！相信若是讲我昆仑半仙五山境徛在这所在，你也绝对唔敢动手抬死着这个神童才对啊！如果你会敢在我面前， 杀害着金王子者，我这老命甘愿赔你。好，看你的面子吧，请。哇，仙哥，安尼看，你我那是相当的来历哦。普通啦，若要讲来历我比袂到。山山有灵都渐渐出现人。迄个天生伫咧讲一句话，讲无极泛海，海底海，天地高山，叠叠山。 哦，天星三劫你拢捌的呢？老和尚儒家迄拢有熟悉。呀，北海三大名师。北海三大名师嘛是我的朋友。呀，阮师傅昆仑元人。昆仑元人甲我无逆之交。呀，若安尼，请问，因你五大仙阁，即马伫咧内面伫咧争斗，胜败怎样呢？放心啦，万无一失。不过这要收持赤我，这也是非一己之言啊。哦，安尼吼。是。 莫怪，人咧称我讲你就是叫做昆仑半仙，哈哈哈哈！不妙。不过你唔知要听我话无？你若要听我话，你就静静听。袂，我一定听你的话。我讲你听，你举什么龙泉剑咯、奇缺宝剑咯、什么款春秋战国的名剑，特别得住惊天魔都，绝无可能的成功。也无要安怎？你看面头前一束的桥啊！ 这个桥敢若像轻桥，在了这个云中出现。迄边面的桥头时常有一个黑黑哪吒出现呐。这个黑黑哪吒有举着一口宝剑，金光闪闪，随去千条。如果若会当得到一口宝剑，特别收持着这个壁中壁，真简单啊！嘿，阮师傅嘛捌讲起哦。 还佫真侪仙工吼，定咧甲阮师傅谈论，谈论天心桥上这个黑黑哪吒，安尼甲你讲起来拄啊有符合。安尼好，我来甲试看卖哩。
不过这天心桥听讲哦，真侪歹人对咧桥下呢。难道你是歹人心？无啊，我好人啊。是，你袂想我天炎我看你都会当过，小小一个天心桥，你无法度通过吗？好，试看卖咧。有看无？金光压压。虽然是无看人，有看是道金光，可能是赫赫哪只伫咧所在伫咧坐神的款啊。我要起来哦。是，祝你的成功。多谢。明枪用异闪，暗架难提防。喂，昆仑半仙。哦，世祖。是啊，你的计策真好。现在金王子已经对该死，也因使有甲三大名师全来甲封在这个混元窝内面，万年不能挑生啊！是，一个一个拢甲伊收掉，避中避，上避到伊呢。哦，大事继承。传捷到天守门会天守王吧。好，行。啊！避中避高，避中避高，为来人啊！迎接。大家光临失敬，何罪之有？听说掠着东宫太子吗？无错。那你赶紧将这东宫太子甲阿狗无地点。哦吼，照地图进行。然也，道地赛利部周魂何在？来，这张罗贯图大哩，将东宫太子甲阿狗这个地点。这张地图真重要，唔通叫敌人提去，互敌人提去的老舍请我新军的招屈反为崩啊！地主将命，速行在。也阁有一件事，你天守王听好清楚。现在反背着咱的组织，也就是三雄啊！赶紧得派着杀手，将武家三雄给收拾弹杀。哈哈哈，真简单。来，赛盘安李董在，你将武家三雄给结果掉，遵命。有事报我敌情啊！武家三雄乌之将已经受伤而走，见走莫对了。啊，是啦，自我拜师经过已经8年，毋捌回我的故乡。但我的未婚妻可能也真大汉啊！是，赶紧回转你家观看我的未婚妻就是。哦，我即马知影哦，是这样，有够享受。啊，实在讲啊，迄个阿毛寮啊，迄个光景真好啊，很了我贵啊。啊，为安怎这个白兰地哦，头壳真好呢，会晓排气管呢，迄水啊，大家拢会吐烟，爱吐水，爱吐尖。迄若唔知影哦，烧你到地拢吐。不过迄绝对袂伤死人，迄若烧着人拢混尔你咧。啊，我好交代讲，有这个所在通做我安心的地点，遐若无就参像迄个天星甲如剑哦，翘起啊。啊！是安怎？救命的圣经，你们不是和尚呢？我不是和尚呢。要不恁来无头毛，恁也无头毛就和尚呢？啊，我做细汉大安尼啦，这就是爸母所生的，是不然我犹不认啦。哦，犹不认啦，犹不认啦就是我。啊是安怎？已经难尽啦。安尼无要紧，我甲你带等下以后好势。啊，你即马给我讲一遍，你讲太子是安怎？将情听说。哦，有影。我你讲，恁三人药啊食咧。啊，赶紧抓来解救太子哦！啊，这个国家兴亡，譬如有疾，啊，咱的小主人变来使用加害，都是啊！这么会做？即摆用手车特别阿狗一个目的地，特别去见请我。哦，安尼也使，赶紧来打我药啊！紧。
头前迄个修车路无毋对啊，圣经。安好，你要用一部撇步，人伤大汉哦，目标伤大，所以啊，即马都要用迄个淡漠祖师的属心法，安尼变做一个细汉的人才看无伊。哎小。哦，你实在神通广大，我哪里才知？我来个夹咧修车，所来去来个解救东宫殿下。请。殿下，我啦，殿下，你想我你又不认啦？啊？你在创啥？我都要救你，咁殿下？啊？你在创啥？你唔是东宫殿下呢？我要来救你啦！啊，老和尚，你莫来啦，我阿六啦。阿你莫讲啦，我这边阿来要紧，阿来我才当掠到赤娥神君啊！我这边掠赤娥神君建立头功，你管你敢要走？你没时间有够衰。两人离别几经年啊，金陵欠寒受可怜，所尽凉风提问候，一轮孤月照从前啊。我就是阿敏啊，自我未婚夫离家经过已经8年，身断阴虚，未知乡结如何，令人担心啊。阿敏，我等来咯。阿敏，你是咧迷茫心啦？我是西盘安李栋呢，我你的未婚夫呢？阿敏，什么妖怪？哎呀，你拍算目睭错觉，你演两期款啦？我是你的未婚夫呢，阿敏。女儿也是安咯。哎呀，阿爹我妖怪啦！哎呀，我出来看卖，家父，什么？家父，我毋是别人，我就是西盘安李栋啊。我就是8年前你的未婚的囝婿啊！啥物我的未婚的囝婿？我的未婚的囝婿叫做西潘安，敢若亲像古早时代潘安遐英俊。啊！你这个妖魔鬼怪、生魔带角，你今仔日要来侮辱着我的女儿，严禁乎你干休！来啊！将家丁当腿地板，我将妖怪甲讲出啊！哎呀！珍珠啊，对，都无还原啦，妖怪都无还原啦，走呀！我的查某囝惊一个真正力，赶紧的问神明来个收惊收咧，啊无哇，3魂7魄拢散去啊，可怜啊！奇怪，我的未婚妻阿敏看到我声声发妖怪，惊一个面子土色。我的丈人出来是同款的声口，讲我就是妖魔鬼怪、生魔带角。我人敢生遐歹心？我人敢生遐歹心？当初我拜师的时阵，我的老师天寿王南江河有3个规则。第一个规则，袂使咧照镜，照镜者爱死；泄露机密也爱死；违抗命令也爱死。所以呢，我这8年来拢捌照着镜，到底我的面容是啥款？为什么我的未婚妻看作我是妖怪？对了，这一颗水真清，我来甲照看卖咧，看到底我的面容是毋是有生妖怪呢？哇！生魔带角，规面拢发毛，规面拢发毛，3分无像人，4分无像妖，难怪我的未婚妻会着惊，难怪我的岳父讲我是妖怪。为什么我的面容会变成这款？甲8年前拢无同款？天哪！你唔通咁样栽落呢？迄栽落是巧的呢，迄自杀是弱者的行为呢。你唔通带只教歹囡仔大死。圣经，我毋是要死，我毋是要死，是安怎？你若徛咧这个水块仔边啊？我看你直要栽落。毋是啦，我是咧照水影。照水影免照啦。迄阿母吼，较照嘛扁喙。圣经，你的意思是？我人若歹，我再照镜愈歹，对唔？
你若带这烟头，规世人我嘛咧照镜着，寒山 boy。成精，你做人真爱讲笑，真幽默。唔敢打你才知，你看我的面，你袂惊心？你们哪会惊？哦，迄较大咧八龙啊，迄八龙迄面拢甲龙共款啊，妖魔鬼怪、奇奇怪怪着，迄声咧吼，好真恐怖。哎，我三剑甲八龙战到呢，哼，拢总甲拍甲死甲无半只。你敢知影讲老和尚威力到什么程度？哦，你是三级的老和尚，唔敢打你才知，真出名。唔大家拢嘛安尼讲。你我是特派，安那，来，上山我。哎，少年家你实在真苦呢哈，半暝才死鬼鬼反正啊！啊，头拄啊，甲我咧讲温温顺顺，啊，听着三剑呢，你就要甲我上山。好，你就莫甲上山，好，无问题。是，我是天守门的裁判安李东，洪司令就是专工在要收治恁中原军舰。安尼，是，好，来，我跟你讲，君主拍二三手，伸出手的小人，好，讲到。来，你先出手嘛，你伸出手嘛。君主拍二三手，先出手小人。我若先拍你都小人啊。要唔你咪先甲你拍，你咪嘛变小诶。安尼断免拍。安尼啦，兄弟叔啦吼，我看你的面啊，安尼发毛，真可怜，这无怪你怨叹。但是呢，食菜人大慈大悲啦，绝对有法度通甲你医治的。哈，圣经，你有可能医治我这个面容吗？绝对100%，我若无法度，我朋友叫你，绝对有可能的。你袂想讲的啊？迄赤鹅有一种叫做神秘法规啊，迄就会当化妆啊，小可代志尔。圣经，万事拜托你，你来甲医治，我将着一切秘密拢讲互你听。你先讲我听，我才甲你医治。安尼是哈，将情听说。哈，哦，规个窑路拢走去秘伫天守门。是啊。天守门掠东宫殿下，你敢知影东宫殿下是啥人？东宫殿下就是太子嘛。太子是啥人？太子是皇帝后生嘛。唔是啦，我咧问下意思，你听无？迄太子吼，就是阿溜。哈，阿溜，你唔通老实批评呢？迄阿溜哦，较早是一个小贼啦，即摆改邪归正哦，伊就要去掠赤鹅神君啦。伊若会当掠到赤鹅神君，将功赎罪无大件，伊就是武林哈独一无二的。迄绝对无可能的代志啊！后得确的，有志竟成，坚毅必成啊！人红了会着。是啦，圣经言归正传啦，赶紧甲医吧。我跟你讲，即马吼，还佫一个办法，若要医治你的伤痕哦好，复回着你当初英俊的面孔啊，最后你会帮助我一臂之力。无论怎样，我嘛会帮助你。你即马转去，吼，甲恁祖师讲，老和尚即马去秘咧倒咧阿摩寮啊。迄阿摩寮啊，就是老和尚的走窟，咱大队来传节来去掠老和尚。安尼你会死哦，你会死哦。我讲你听啦，我阿摩寮专机管理啦，啊。哦，安尼。我油弹互你，你油弹若接落去，迄阿母若吐毒烟、吐毒水、毒针，你拢总无该着，因大家拢总昏昏迷迷，伊们一个一个甲沙沙起来，绝对好势了。对啦，圣经此计神妙，假使阮师傅若互你掠着，伊一定有药行可医治我的面容，复回本来面目。甲大你才知，好，我彻底帮助你。好，赶紧转去，知。无形中得到一个助手，你咪等下准备迄抓手，好来掠只妖道拢甲捆起来了。我有一件代志要讲你听。哦，社会好过嘛？你的徒弟甲老和尚伫咧所在啊，伫咧交头接耳，将近讲差不多3节间。伊咧讲的代志你有听着无？我是听无啥清楚，不过我知影讲伊一定甲你讲恁的秘密互伊听，所以等下你来相当的拍算。我知影你暂停。我知。走。参见老师。徒弟，我所命令的事做完滚吗？拢总做你完滚。现在我一个秘密特别报告老师你知影。讲来，老和尚稳顿在阿摩寮。你的意思就是爱专队去找灭老和尚吗？是啊。你敢老实机密？到底讲到什么程度？
你用什么款的计谋，特别害你师傅，特别害转派？赶紧说来，也若无目睭，互你扑出来。老师啊，阿嬷了拜机关听说，阿嬷了拜机关，特别害死转派。哼，这款惊天动地的代志，你敢做？老师，你无应该将我的面容甲化作妖魔鬼怪，我惊动我的未婚妻甲我的丈人，你实在太不应该啊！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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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饶他无益！哎呀，毕中毕，你免太残忍啦！暂时我的徒弟只是乌合之众，什么？一个无该低调申报的大犯，大队传这大破阿嬷了，现就你来人啊！严酷待进！北海乌鹰甲独眼龙林心心在森林中伫咧锻炼阴阳二气剑，要低调万恶的罪首毕中毕。两匹的男子汉，两匹的男子汉，男女之处相关，两匹的家人无共款，不心头乱，不心超烦，无见管别人，也无见互人管。快快乐乐的人生观，每日两撇嘴手连环环，两撇的男子汉，不知什么叫做怨叹，不知什么叫做困难，人生海海那迷茫，荣华富贵。无稀罕，身体臃肿头一层。啊，两匹的无简单，两匹的男子汉。我破掉，这水啊拢甲破掉，哈哈哈哈哈哈！这水啊机关拢总甲伊破掉了，回来！哦，原来是五家三雄，看惊天报道。我只将总给你砍掉，来人啊！找老和尚。拜托你啦！该管论定严蒙赛啊，好心的，你观察你我秘籍，要若无我叫毕中毕甲砍断。好，我先开秘เลย好心的啦，我秘籍啦，拜托你啦，好心好用的啦。你们必后边这里，天是无好心的哦。我这咧电视人的，唔是咧电话人的，唔系啦，好心的也无我教训的。哦，咪你就去咪，我安尼砍你，莫砍遐尼巴啦，你娘你咪无开了，现一旁啊，互我喘开。来啦！老和尚伫遮尔，喂，起跑！好，留好到位，四面八达，团团围住。毕中毕，你的罪恶定定塌塌，迄罪天不赦对啊！今日我六合一气神功，不能容忍你。六合正气神功，拄着我，你束手无策啦！看我惊天宝刀威力！头壳已经给斩断了。神秘，六合的头手已经被断了，变化如何？请看熟悉。